1月30日，谢娜更新一条微博，分享了赵丽颖送礼物的故事。在一个月之前，谢娜就收到了一份可爱又豪气的纯金色礼物，但是快递单上没卡片、没名字、没地址。我想，可能这位朋友只是想默默的送心意，没想到这几天神秘人出现了，问我咋还没收到精心准备的礼物呀？他就是拍戏拍傻了的我二弟。最后，谢娜还不忘给赵丽颖的心意打 call。二弟的女儿国要上映了，演技炸裂的二弟这次反串出演女儿国国王，请大家多多支持。网友看到两人有爱的互动，纷纷评论道：“那妈咪和二弟友谊长存，撞衫小姐妹友谊久久，二弟女儿国票房大卖。”不久前，谢娜在微博晒照为五星庆生，还写道：“星星又小一岁了，生日快乐！与你像手中的花一样越来越美，生活像面前的蛋糕一样越来越甜。”谢娜一上微博就问五星庆生是真心实意了。谢娜还暴露了自己孕期的作息时间。现在的谢娜最近一周都是很少玩手机。现在谢娜为了肚子里的宝宝，每天控制玩手机时间，防止辐射，而且她热衷于为宝宝做手工礼物，这才是好妈妈。